大家好，我叫郝敬平，我是台北大学气管系4年级。接下来我要介绍我的一天。我是一个很开朗的人，可是常常现在觉得要毕业了，我觉得有点没有目标。我现在就是积极的寻找目标，而且呢，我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吃东西，所以呢，我要开始吃东西了。不要看我这样子，就是其实我为什么要穿牛仔外套？因为它显瘦，因为现在其实我有点胖。因为呢，我还喜欢弹乌克丽丽。它音有点不准哦，我也不会调，算了。接下来呢，因为其实我现在在微软实习，我现在是一个 promoter， 然后呢，我介绍产品就是 Win8，就是 Win8。如果大家对 Win8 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其实可以问我，因为我是 promoter。那我最喜欢做的事情呢，其实就是网拍。因为最近嘛就要毕业了，然后就是我就要积极寻找很多衣服，就是对，所以我要开始做网拍的动作。妈，好多好漂亮的衣服哦！我每天都在网拍做很多，就买很多衣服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吃东西了，来结束我的一天。